本节目由宗申智能锂电池独家冠名播出。青春不设限，携手创未来，花灯耀四海，欢乐在今宵。科技赋能，打造视听盛宴，好戏连台，尽显韵味悠长。中国文艺系列节目中央广播电视总台2023年元宵晚会精彩回顾。恭祝万家同团圆，即使同堂未捉奸。恭祝老人身康健，且做人间长寿仙。恭祝学成业有成，春风得意尽如愿。恭祝爱人常相伴，三餐四季每一天。恭祝华夏迎丰年，恭祝山川更明艳。恭祝左右皆逢源，恭祝逐渐笑开颜。举杯共看灯火璀璨，在人间野花花千树，岁月永安澜。恭祝华夏迎丰年，恭祝山川更明艳。恭祝左右皆逢源，恭祝逐渐笑开颜。恭祝华夏迎丰年，山川更明艳。恭祝左右皆逢源，恭祝逐渐笑开颜，恭祝逐渐笑开颜。在总台2023年春晚上，有着精彩表现的相声演员岳云鹏，这一次亮相元宵晚会，演绎北方曲艺竹板书拆西厢片段。当河北竹板书邂逅苏州评弹，便融合出这首《新花好月圆夜》，展现出圆满和美的寓意。南北曲艺在月光下曼妙相遇，颇有绕梁三日不绝于耳的韵味。如此惊喜的混搭，自然也收获了观众的喜爱和好评。春风吹呀吹，云影映成心跳不能睡，为何你不懂落花的原因，只能望着窗外的明月。月儿高高挂，弯弯的像你的眉，想念你的心只许前进不许退。我说你呀你，可知流水非无情，在你飘上天上的宫阙。桃花艳来杏花开，青山和绿水巧安排，天是天来这个地是地，红是红来这白是啊白，道一声无恙饮美酒，喜鹊双双是把门开，走一程山水你要多保重，一轮明月照在花台，痴情人总把痴情人等，偏偏少年成了英才。
杏花灯照故土，门儿虚掩，四世同堂把酒儿筛，元宵美满世世代代，几千里把相思层层来拆开。
三年元宵晚会上令人过目不忘的杂技节目《艺》，曾在2022年第11届中国杂技金菊奖全国杂技比赛中获杂技节目奖。这个作品力求探索杂技新的呈现形式，将中国象棋用杂技语言表现出来，以山川为棋桌，以舞台为棋盘，展现出山河对弈的视觉创意。在继承原有蹬鼓技术的基础上，创新使用360度旋转移动车鼓，完成蹬小鼓上肩等技术动作，一场高难度的棋艺正在上演。观赏灯彩自古以来都是元宵节最重要的节俗活动，整台元宵晚会以灯为线索串联，6位来自全国各地的灯彩非遗传承人在现场展示灯彩制作技巧，还原传承千百年的流光溢彩。
同时戏曲节目《看花灯》选取了多剧种关于关灯与团圆的经典唱段，京剧、黄梅戏、贵州花灯戏轮番登场，尽显戏曲艺术生生不息的传承魅力。张须，须是拉洋灯，脚下张须是拉洋灯。头上张须，四下子灯，脚下张子是谜语灯，谜语灯。你要何滋味？茄子灯，南瓜灯，红红红红辣椒灯。左耳灯，右耳灯，一摇一摆四下子灯。红灯绿灯七彩灯，金灯银灯珠宝灯。是少见的双春年，老话说一年打两春，黄土变成金。在元宵晚会的舞台上，伴随着动感十足的音乐及传统大鼓的节拍，凤凰传奇在一片金色的麦浪中唱响歌曲《丰收进行曲》，唱出对丰收的祝愿以及对美好生活的向往。
要鸡鸣锣鼓合奏，我们把天空种满星斗，我们把荒漠变成绿洲，有梦就奔腾，有爱就去追求，三百六十行耕耘就有丰收，在春天播种，收获收获金秋，神州大地尽丰收，都尽丰收。前方。